主啊，我们现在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来祷告，求你能使我们借着一切属灵的智慧和悟性，可以充分明白你的旨意，使我们行事为人对得起你，凡事蒙你喜悦，在一切善事上多结果子，更多的认识你。父啊，也愿你看我们是配得上所蒙的恩召，又用大能成就我们所羡慕的一切良善和信心的工作，使我们主耶稣的名照着我们的神和主耶稣基督的恩，在现场在场的所有的身上得着荣耀，也使在场的弟兄姐妹在主耶稣基督身上得着荣耀。阿们。好，我们在我们的主耶稣的教导当中，他告诉我们要怎么样的来向我们的父神祷告。我们一起来借由主导文来跟我们的主耶稣一起来向我们的父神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好，在我们的最大诫命当中呢，就是我们的父神亲自告诉我们，也让我们在这当中呢，主耶稣基督也这样子的来教坏我们，就是我们的诫命当中最大的，我们一起来不断的来。告诉我们自己，我们要这样的来，行父神给我们的一个命令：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主你的上帝，这是诫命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好。那我们在今天圣经当中呢，我们的罗马书10:11-17是我们今天的一个章节的一个讲到的内容。在这当中，我们的弟兄姐妹一起来这当中进入我们圣经的话语里面来领受父神告诉我们的这个罗马书。好，我们一起，经上说，凡信他的人必不至于羞愧。犹太人和希利尼人并没有分别，因为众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然而人未曾信他，怎能求他呢？未曾听见他，怎能信他呢？没有传道的，怎能听见呢？若没有奉差遣，怎能传道呢？如经上所记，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何等佳美。只是人没有都听从福音，因为以赛亚说，主啊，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可见信道是从听道来的，听道是从基督来话来的。感谢父神赐下这样的话语给我们，我们也透过陈默立牧师要来讲到，我信耶稣，然后呢？